现在我在陕中大附属医院的规培楼接受培训。疫情后，规培楼呢进行了封闭式的管理，而且发放了防疫物资。每天吃饭以宿舍为单位，派一位同学去打饭。学习也都采用了线上教学，周围同学们轮流当志愿者，维持这个疫情期间的秩序。同学们对疫情也是有些担心的，不过他们对国家的疫情管控是非常的信任，一点都没有恐慌。我相信呢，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在我心目中，人生最有价值的事情是治病救人。于是，为了追逐人生目标而选择了中医学。中医药是以多种药材制成的复合制剂，这种复合制剂的这个形式，对应病毒的感染也是很合理的。除了治疗外，在预防上，中药也可以通过提升这个易感人群的正气，也就是免疫力，达到治胃病的这个效果。病后的康复，中药也可以做到很多方面的，像健康管理，还有预防脏器的衰竭等方面，也是可以有很好的效果。